今天是2024年6月28号，星期五。现在是加拿大卡尔加里时间的上午9点钟。我们现在从卡尔加里的 Best Western 酒店出发，自己开车前往卡尔加里西面约110公里的凯莫尔小镇。我们现在已经到达了凯莫尔小镇，并把车停在了小镇附近允许停车的地方。前面有座小桥，桥下应该就是共河 The Bow River， 也称豹河。小桥边上的这块牌子告诉我们，这里是共河流域 The Bow River Watershed。漫步在这座共河小桥上，感受着桥下湍急的河流，遥望着远方雾气缭绕的雪山，仿佛来到了人间仙境，同时构成了一幅美丽的山水画卷。时不时地可以看到有人采用跑步或骑车的方式通过小桥。共河 Bow River 是加拿大阿尔伯塔的一条河流，它是南萨斯喀彻温河的一条支流，并被认为是纳尔逊河的源头。共河起源于加拿大日基山脉的共河冰川和共湖，向南流至路易斯湖，然后转向东，相继穿过班福镇和凯莫尔小镇，之后汇入科克伦上方的哥斯特湖水库，继续向东到达卡加里。随后共河和奥文河在阿尔伯塔南部汇合，之后汇入南萨斯喀彻温河。南萨斯喀彻温河的河水通过萨斯喀彻温河、温尼珀湖和纳尔逊河，最终流入哈德森湾。共河流域两岸的城镇和村庄有路易斯湖、班福镇、凯莫尔、科克伦、卡加里、阿罗伍德村。在小桥上来回走了一遍，尽情地呼吸着共河两岸森林释放出的芳香气息，感受着难得的宁静和凉爽。依依不舍地离开小桥，准备先去卡梅尔小镇的中心去看看。共河位于凯莫尔镇主城区的西面，我们现在已经从西向东走过了共河桥，沿共河桥路 Bridge Road 向东继续行走，只需步行几分钟就可以到达南北方向的8号大道 8th Avenue。 从地图上可以看到，主城区处于共河 Bow River 以东，共和国步道 Bow Valley Trail 以西的一个狭长区域内。我们现在沿小桥路 Bridge Road 继续往东走。凯莫尔是位于加拿大阿尔伯塔省的一个镇，位于共河山谷，是班福国家公园边缘的一个小镇。今年2024年的凯莫尔居民数估计为17323人。加拿大洛杉矶山脉环绕于此，处处山峰，白雪皑皑。从此处开车出发，只需几分钟行程就可以抵达班福国家公园 Banff National Park 的东侧入口，所以很多游客宁愿选择住在相对班福国家公园内的昂贵酒店，住宿费便宜很多的凯莫尔，然后开车去班福公园的景点玩。和加拿大大部分地方相比，凯莫尔气候比较温和，1月份最冷的温度为零下8摄氏度，由于湿度很低，因此感觉比实际温度温暖。夏季非常短暂且凉爽，冬季较长，但是阳光明媚并且干燥。该地区每年晴朗的日子平均为330天。凯莫尔长期受到冬季运动爱好者的青睐，尤其是凯莫尔诺迪克中心省立公园的越野滑雪道。在凯莫尔
你还可以进行远足、山地骑行、积水漂流等适宜温暖天气的活动。凯莫尔共有3家啤酒厂和2家酿酒厂，还有一条兼收并蓄的美食街。我们现在已经走到了8号大道 8th Avenue 和东西向的第6街 6th Street 的交叉路口。我们现在沿8号大道 8th Avenue 向北走，马路两侧的5颜6色的低层住宅，看上去维护得很不错。房子还挺漂亮。很快就走到了第7街 7th Street。 大家看一下这个地图就应该知道，核心城区位于8号大道 8th Avenue 以东，6号大道 6th Avenue 以西，7街 7th Street 以北，11街 11th Street 以南的长方形区域内，8街、9街、8街和7街之间的一条无名街应该是最热闹的地方了。这是网红咖啡 Juice Coffee， 可以啊。这第7街，我们碰上了这样一个 Juice 咖啡店，叫卡莫的一个 Juice 咖啡店。过去，这是个啤酒店 ，Big B 不是啤酒店 ，Big Beer Trading Company， 大熊贸易公司啊。这里就是最繁忙的第8街 8th Street， 也是著名的美食街。这边是有卫生间，还有 museum 啊。往右边走。这样，我们先沿8号大道往北逛一下，等下回来再重点逛一下这条美食街8街。好了，我们这里到了第9街。我们反向回去看猫，是吧？远处皑皑白雪覆盖的雪山，似乎近在咫尺。那应该就是著名的3姐妹峰 Three Sisters 吧？这第10街。但这个街不繁华嘛，我们到那前面那个第9街往那个，是吧？这街里面啥也没有。对啊，对啊。看 More Place， 这边也没啥，我们还从8街这样过去。现在我们来到了最繁忙的第8街了。这里不让开车了，绑架了。对啊，是这个吧？这个地方呀，原来是怎么跟你查的那老友？我不知道。网红咖啡店。哦，Ellipse Coffee Roast。好，我们看进去看看。这是网红打卡中心，网红咖啡店。
研究项买啥？好的。卡莫汤森的步行街，第8街是凯莫尔小镇的一条美食街，也被称为凯莫尔镇中心凯莫尔汤森特步行街。Main Street， 第8街就是 Main Street， 它8街就是 Main Street， 主街。Canal Hotel。Main Street 713号，这里还有 Remax 地产公司。Why just visit？ 2分 那边是右边是 Centennial Park、Millennium Park， 最前面是 Elevation Place。好了，步行街结束了。啊，那个雪山非常多。这里还有地产公司，深村通街。忘了啊，你去看一下可以。这是 Main Street。哇，这么大的房子，哦，这还是挺贵的。你看，就这一个汤 house 要179万。啊，挺贵的，是挺贵的。挺贵的啊。129万8千。哎。86万9千的，这个是86万9千这么大。哎，也有便宜的，86万多，上来60几万多也有，就这个房子，139万多，反正 OK 了，搞。那我继续拍了啊，你继续拍。这是卡莫尔小镇的那个主街，就是说它的第8街就是个主街，不是第1街，好吧？第1街不要去管它。哎 ，Main Street， 对 ，Art Country。虽然是确实还有点冷，有太阳就不觉得冷，没有太阳还觉得感觉凉飕飕的。这是卡莫尔 hotel， 这个 hotel 价格可能比较贵。Rustic Grocery 啊，这是个杂货店，801 Main Street 是个杂货店。
Indigo Bay。这边是著名的网红咖啡店 Ellipse，E-C-L-I-P-S，Ellipse Coffee Roasters。Loft Tours Come Sand River Falls 啊，这也可以。我们现在准备先离开镇中心，从主街出发，向西北方向步行前往凯莫尔发动机桥 （Camel Engine Bridge）。如果从前面的8号大道 （8th Avenue） 和主街的14路口算起，大概需要10分钟。著名的凯莫尔发动机桥是加拿大阿尔伯特省洛基山脉共和上的一座航架铁路桥，是加拿大太平洋铁路公司于1891年建造的，用于将凯莫尔出产的煤矿运错。现在它是凯莫尔最具标志性意义的景点，已经成为共行环形步道中的一座人行桥。人们在健步的同时，也可回顾小镇的历史。这是我们的这是人家托巴士，哎，旅游巴士，哎，旅游巴士，这样，Universal Coach 那哪一种？哎，Universal Coach， 万人旅游巴士。就行了嘛，可以的呀。哎，打个卡，打卡，哎，来过了。你现在问你去过吗？那 float 的意思就是说到去，它这个有个 tour， 给你一个 tour 啊，就是 float 过去，飘过去，就坐那个船啊，还是不是？啊，但有点太冷，还要再过1个月，啊不，它还要再过大概半个月才能暖和。现在还有点冷，再过半个月，这卡卡里是真冷，啊，我是真冷，不是一般的冷，真冷。这都大夏天了，都还冷成这样子，你想得通不啦？真的回到世界了。那如果省立公园的话呢，到 Nordic Center 那地方，对吧？哎，你看这个 Nordic Center， 可能往那边走，它有好多有指示的，你都不用看，你到哪里去你都不用那个。它上面写 No Monday No Parking 这些，但是现在可以 parking， 叫 Monday No Parking， 这个地方都可以 parking 的。那这里都是免费 parking 的，对吧？这个地方这块路旁边都可以免费 parking 的，又不要钱。你看，它就是 no park， 就免费 parking。第8 Avenue。这里应该有个 trail 可以走的。稍等一下啊，走错了，应该这里左转弯，在这里。应该这里。
对，嗯，等一下啊，有车子。OK。对的，对的，对的，对的。我们现在等会要去的是卡莫Engine Bridge。Engine Bridge 就发动机桥吧。引擎桥到了。OK， 这是 Trail Map。Coal train coming。哦，这里休息。Thank you。我们把引擎桥走一遍。走。我先走过去，再走回来，然后再找喷，好吧？嗯。这是Engine Bridge， Carmel Engine Bridge。我们走一遍桥，看远处的雪山近在咫尺。走在发动机桥上，感受着共河的水流声，看看河道两岸茂密的森林，遥望着远处壮丽的雪山，宛如身处仙境之中。带小孩，对，啊，走，对，可以，对，可以，对，从这里走，可以，换个走法，可以，Underground River 啊，地下河啊，这块牌子是对凯茂地下河冲击含水层的一个介绍。前方左侧有个小路，应该可以沿着小路走回大街上。OK， 那我们就下去，行，下去换个，可以，也可以，都可以。那人家这里边的 house 啊，这个可以啊。下面热一点，靠河边那个山下面真的很冷。我们现在已经走到了靠河边的居民住宅区了，这是人家小区里面。这个小区非常安静，我在手机地图上查了一下，小区的这条路叫 Riverview Place，
可翻译成河景巷或河景胡同。向东可以直接走到正中心主街，即第8街 at Street。对于小区来说，这是一条死胡同，不太可能有外面的汽车开进来，也就没有什么汽车噪音。这对这里房子的价值绝对是加分的。小区西面是抱河，也是大家通常所说的共河。小区环境真的很不错，如果可能的话，真想在这小区里买下一套房，当成度假小窝。每年夏天最热的7月份或8月份，来此住上10天到1个月的，对身心健康一定很有好处。这已经到了正中心。好了，我们又回到了那个凯莫的那个步行街前面 Main Street， 或者说是第8街吧 Main Street， 前方就是步行街。前面木牌坊上写有 Spring Creek 字样，说明我们来到了春熙度假社区。社区内有一条春熙路 Spring Creek Drive， 还有提供度假租赁的场所。前面有一座小桥，桥下是著名的警察溪 Policeman's Creek 和警察溪木板步道 Policeman's Creek Boardwalk。这个步道是一条短步道，沿警察溪所铺就而成。整个警察溪 Policeman's Creek 和步道 Boardwalk 被这座小桥分为南北2个部分。在小桥的东北角，可以看到著名的大头雕像 Big Head Sculpture。大头雕塑的灵感来自凯莫的名字，据说这个名字取自苏格兰的一个小镇，在苏格兰盖律语中意为大头或酋长。这座雕塑已成为当地的地标和旅游景点，偶尔也会为镇上的节日装扮一番。我们现在就去走一下警察溪步道。The Spring Creek is Policeman's Creek trail system founded by the Devonian Foundation。好，我们先进去看看，又下去。啊！我先走了啊。远处山上的雪，白雪皑皑，山顶上都是白雪皑皑，常年不化。那应该是现在是夏天了，都是不化。可见到冬天那个雪应该有多大。小溪流的两侧，都有很多的房子，度假的房子。我看到左侧就是刚才我们去看过的 Elevation Place， 是一个娱乐场所 Elevation Place。这个小路旁边两侧都是长满了水草，长满了水草。如果人走下去的话，基本上是要陷进去。很多不知名的野生的
用小数搞不清楚。到了这条路，那么我们到达了汤森特出来以后，仔细看看这个 Trail Map 路线图。好，我们往这边走，过小桥。对呀，那边就不去了，好吧？我们从桥上走。小溪流嘛，我看一看这个，我先看看这个。这个是另外一个区。Atico。度假村。然后我们从这边过去。对，可以。这边度假村，度假村很幽静，真的是风景如画。现在我们走的方向应该是朝北偏西，从这里一直往前走的话，应该可以直接回到大头教室所在的上桥了。现在我们走的这条小路，应该是我们之前说过的，在 Spring Creek 分溪度假区内到小溪旁的分溪路 Spring Creek Drive。这旁边就是一区度假村，可以选择住在这。度假，这旁边就是个小溪流，风景不错。我看看这区度假村的房子，还蛮漂亮的。这个度假村这里还有凳子，这水很清啊，非常的清。好，我们这圈就走完了。这个 Spring Creek 或者说是 Police Creek 这个圈走完了，我们回到了马路上。从 Main Street 往回走，一取车。现在从主街出来，也8号大道。沿着安米向南走，准备回到我们上午开车过来时停车的地方。这是我找到的一个可以免费停车的地方。我也是问了几个当地人，得到反复确认。大家以后如果自己开车来看我们的话，也可以考虑把车停在这个位置，然后从这里出发，经过共河上的一座小桥。在小桥上来回走走，欣赏一下共河两边的风景，然后再走个10分钟左右，就可以到小镇主街了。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具体的停车位置。我们的车子停在共河以西的一个公园旁的小区马路边上。这个小区马路名叫 Randall Crescent， 这个公园叫 Randall Crescent Park， 可以翻译为兰德尔公园。这个公园旁的居民小区自然叫
Randall 兰德小区。因时间紧张，最后决定放弃参观凯莫尔洞穴，确实有点遗憾。我们又重新来到了 The Bow River， 过这个桥，重新踏上这座共和木板小桥，遥望着远处的雪山美景，感受着夏日里吹来的阵阵清风。这一刻，自己身上所有的疲劳仿佛已经被清风吹走。走过小桥，我们来到了豹河，也就是这个共河的西侧。穿过眼前的 Randall Drive 兰德路，很快就能走到我们停车的地方。Randall Drive， Yes, correct。这里进到人家的一个小区了，这周边的一个小区，我们车子就停在这个小区附近的一个公共地的旁边那个是可以 free parking。我们发现的这么一个小区，这旁边 looks like 停的车子都是免费 parking 的地方，因为停在公共的地点这个旁边。主街、步行街、警察西步道和发动机桥全部逛完了，我们马上出发，开车去格拉西湖 Grassy Lakes。 欢迎到时收看下个影片《凯莫尔小镇探索之旅》格拉西湖 Grassy Lakes。谢谢观看，下个影片再见。